这两位曾经都是被全美评为五星的高中生，入选过美国的 U18 代表队，而且还顺利的拿下金牌，而且在高四赛季一度被 ESPN 评为全美第10的高中生。如果要举出一个他的模板的话，我个人觉得会有一点点像是国王队之前的洋将 Tom Swash， 就是汤姆士小火车啦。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胡。今天这一集节目，我们终于要来介绍 Plusley 的新洋将啦。这个赛季一共来了8名新洋将，如果我们不把 Tony Mitchell 算进去的话，严格来说应该是7位啦。如果你被他们圈粉的话，你就是7位粉。好啦，不闹啦，认真进入我们今天介绍环节。首先，这是上集，我们会介绍4名洋将，分别是富邦勇士的石门、新北国王的比利跟 Tony Mitchell， 还有工程师的欧师傅。那为什么要把他们4个放在上集呢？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石门跟比利这两位曾经都是被全美评为五星的高中生。为什么我没有像其他家喻户晓的高中明星打到 NCAA 以后顺利进入到 NBA， 而是在今年都加入了 Plusley？ 我们会来稍微回顾一下他过去从学生时期到职业的过程，另外也会跟各位分享我看完他们过去这一两年打球的表现之后得出的心得感想，有哪些优点跟缺点。好，那我们就先进入到今天第一位介绍的洋将，富邦勇士的石门 Steven Zimmerman， 出生于1996年，身高211公分，体重110公斤。石门他生涯的高光可以说就是在高中到大学时期，入选过美国的 U18 代表队，而且还顺利的拿下金牌。跟他同期的队友有 Jalen Brown 跟 Jalen Brunson， 两个都是非常有名的 NBA 球星。而在那一届的 U18 比赛当中，他场均可以攻下 8.8 分，抓下 6.2 个篮板，也算是打得还不差啦。而且在高四赛季一度被 ESPN 评为全美第10的高中生，评价5颗星。当然也顺利的入选过麦当劳全明星赛，在还没毕业就收到非常多有名的大学发出的奖学金，其中包含 UCLA、肯塔基、Kansas 还有亚利桑那，但是他最终选择加入了 UNLV， 也就是我在今年暑假去看夏季联赛的那一所学校，全名是内华达大学拉斯维加斯分校。虽然说这间学校不比刚刚提到的那几间名校成绩来得好，但是至少是 D1 等级的嘛，而且他在大一就缴出了一个不错的数据，场均可以攻下 10.5 分，抓 8.7 个篮板。那理所当然，他也追寻着一般五星高中生的路途，打完大学第一年之后就投入了 NBA 的选秀。他所参加的选秀是2016年的那一届，而他最终也在第二轮第41顺位顺利的被魔术队给选上。虽然被选上，但是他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待在发展联盟，也就是 G League，并没有打出太亮眼的表现，所以随着时间一年一年的过去，也慢慢的远离了 NBA。直到去年，他是加入日本 B League 二级球队福冈新锐队打球。那这支球队不算强啦，全年度的战绩是20胜40败。石门总共出赛了12场，先发6场，平均上场时间23分钟，可以攻下 10.7 分、7.5 个篮板，三分球命中率虽然有40%，但投的并不多啦，12场比赛10投4中，等于说一场比赛出手不到一次。虽然说他三分线命中率有40%，可是我稍微翻了一下学生时期一路到职业的这个过程，他的外围命中率是比较起伏不定的，所以我觉得并不能成为一个很稳定的武器。特别是他之前在跟琉球黄金国王打的时候是有投三分球的，而且也有投进，可是那个情况都是必须在非常大的空档他才会去做出手。看完他过去的比赛，我统整出来的优点有几个。首先第一个，他是非常团队型的洋将，在攻守两端都有不错的理解能力，而且会主动的去跟队友沟通，我觉得这作为一个新的洋将会帮助他更融入一支球队。另外就是以210公分的中锋来说，他算是移动能力非常出色，特别是在挡拆防守，就算是换防之后大手小也不会轻易的被对方给过掉，脚步也跟得上后卫或前锋，而且非常的耐心，不太会被对手欺骗到重心，这对于一个大个子来说是非常不容易的。另外就是他体能虽然不劲爆，但是掌握锋组的时间是拿捏的还不错。那再来第二个优点，就是他擅长打挡拆跟 handoff， 而这跟富邦的进攻模式非常的相似。如果有个好的持球者的话，我觉得可以更彰显出他这部分的价值，例如像是辛特利或是林志杰。再来就是刚刚提到他非常的灵活，所以挡拆之后下滑非常快速，这会带给冲击篮筐一个蛮大的压力。他也有不错的空间意识跟传球能力，可以让整个团队的球流动或人的流动非常的顺畅。再来最后一个优点就是稳定，
以27岁来说，我觉得他的打球算是非常的扎实，抓下篮板之后的出球也非常快，可以帮助富邦赶快进入到转换进攻的体系当中，这也是富邦最擅长的进攻武器之一。另外就是他虽然在影响力跟存在感不是那么明显，相对的也不会犯比较离谱的失误，情绪的控管也很稳定，是一个称职的辅助洋将或是第二号洋将。那为什么我会说是第二号洋将呢？因为接下来要讲到我觉得他的缺点。首先第一个就是缺乏自主进攻手段，基本上去年他在日本 B League 的时候，球队是完全不会给他球权进攻，但至少富邦在打琉球黄金国王那一场是有尝试着把球交到低位让他去做出手，但那也是他唯一比较有效的持球攻击，特别是在面向篮筐的右手边，让他在低位接球以后去做单打，因为他很擅长用他惯用手左手的小勾射。那这边会特别强调左手的原因，是因为我看了他2场到3场的比赛，我还没有看到任何一球他用非惯用手终结，不管是低位单打或是转身之后的出手，他总会转回左边。虽然说有些球不是用右手就一定进，可是如果我们事后来回放的话，你会发现明明是右手的空间比较好，为什么他一定要用左手去影响到自己命中率呢？只有一个原因，就是他不擅长。所以蛮明显的，这就是他的弱点。另外就是在外线的出手，我们刚刚有提到他去年的三分线命中率有40%，但出手数非常的少，而且生涯的罚球命中率大概都在60%左右。外围如果有非常大的空档，我相信他还是会投啦，但是相比塞瑟夫跟 Johnson， 我认为这个能力就稍显不足，所以变成他挡拆之后只能下滑，不能够外拉。所以跟他打挡拆的那个后卫必须要有很好的投篮能力，不然挡拆完之后中锋跟后卫都往里面冲，就不会有太好的出手机会了。再来第二个弱点，就是他的爆发力偏弱，我相信这也是为什么他会练出左手小勾射的原因，因为没有办法靠体能去摆平，所以变成篮板球跟护框可能是他比较大的挑战。如果面对到联盟比较顶的其他大洋将，打起来会稍显吃力一点。最后就是综合刚刚讲的那两个缺点啦，我觉得他最大的问题会出现在第四节，能不能像其他三名洋将能够带领球队，这会是一个未知数。如果没有办法克服的话，我觉得他高几率会成为被富邦割舍的那名洋将。如果要举出一个他的模板的话，我个人觉得会有一点点像是国王队之前的洋将 Tom Swash， 就是汤姆士小火车啦，不过他是弱化版的。讲完石门，接下来我们要看到同样是在高中被评为五星高中生的新北国王新洋将 Billy Preston， 出生于1997年，身高209公分，不过他在 NBA 的体测时候裸足只有205，那他的臂展是来到了218公分。在过去的球探报告当中有指出，他是一个得分能力跟篮板能力非常出色的球员，而且以他的身高来说也算是拥有不错的移动能力，重点是他也可以持球攻击篮筐，同时拥有不错的中远距离投射。在高中的时候， ESPN 曾经把他排为全美五星高中生排名第20，当然也在高斯赛季入选过麦当劳全明星赛。而那一场麦当劳全明星跟他同场竞技同期的球员有老鹰的少主 Trey Young，另外还有今年拿下冠军，当时也拿下麦当劳全明星赛 MVP 的 Michael Porter Jr. 但是讲回比利身上，在那场球他也缴出了不错的成绩单，出赛16分钟攻下10分、3个篮板、1个超截、3分线，但无虚发，3投3中。在高中毕业之后，当然也收到了非常有名的几间大学的奖学金，包含雪城大学，也就是 Carmelo Anthony 的母校，另外还有印第安纳州大跟南加大，南加大就是现在 LeBron 他儿子打的那一所。不过最终他选择加入了堪萨斯大学，也算是 NCAA 里面的名门，但是因为一起车祸事件终结了他 NCAA 跟 NBA 的生涯。讲到这边，你们可能会想说，诶，他是不是受过什么非常严重的伤？其实没有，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发生车祸之后人好好的，可是 NCAA 对于他为什么拥有那辆车提出了一个非常大的质疑，而且展开调查。在调查期间，他是完全不能代表学校出赛的，所以最终他选择在一场都没有打的情况下退出了堪萨斯的校队，去加盟欧洲的职业联赛。不过也就短短不到一年的时间，他就选择投入了 NBA 的选秀，可惜最终是未能获选。这几年不断的在各个国家出赛，最后一次的出赛记录是2022年的5月，在南非开普敦老虎队。换言之，就是大概超过了一年多左右是没有任何的出赛记录，这可能会是隐忧之一。那我也去看了他在南非的比赛，统整出几个我觉得他的优点跟缺点。首先第一个，我个人非常
常惊讶的是，作为一个高锋线，他有进攻能力，但是他的传球算是非常的细腻，不管是在位置、速度、传球的 timing 都拿捏得非常准确，这也让他能够胜任一个战术当中作为一个非常好的转传者，甚至让他的破坏力更全面。再来第二个优点，就是在转换攻击当中他的破坏力非常强，205公分的身高搭配非常出色的移动能力，再加上他其实抢篮板的企图性还蛮强的，所以有时候抓到篮板之后可以直接自己带球的推进，这也会让整个国王队如果之后要打转换攻击的话会更全面，有非常多人可以推进，有非常多人可以跑快攻，只要他们能掌握篮板，这个转换攻击的杀伤力可能会非常的强。再来第三个优点，就是他是一个不占球权的洋将，这单纯优点可能会有点奇怪，因为一般人我们在看比赛的时候都会觉得说洋将要适时的主宰，而且一定会吃到部分的球权，但是我看他在南非的比赛当中基本上他不是作为球队的第一进攻点，而且让他的持球进攻也非常的少，但是作为一个洋将，他的出手选择我认为算是非常的合理，他不会有烂投的情况出现，这也让他可以保有一个不错的命中率，然后另外就是他空手走位的时机点也拿捏的还不错，对于国王目前球权可能会有点不够分的状况，我认为比利在这一点能够帮助到这个团队。好，讲完优点之后，我们接下来要讲一下缺点。首先第一个就是他的对抗性非常的差，常常会在切入之后遇到对手给他的压力就发生失误，另外就是运球的重心有点高，而且我看他的比赛只要运的太多通常都不会有好下场，反而是一些比较简单的动作，利用投篮或是三重威胁骗开对手的重心直接攻击篮筐，那是最有效率的。另外对抗性不好也会影响到他防守端的表现，目前看下来啦，我没有办法想象他作为五号洋将去镇守国王队禁区的画面，他可能还是比较偏四号位，而且这个四号位还是在进攻端，在防守端我认为他只要守到稍微有一点点攻击企图心的洋将，在防守端他可能就会成为一个漏洞。再来第二个缺点，就是他的进攻很全面但是不扎实，有点像是什么都会一点，可以投三分啦，可以切入，可以投中距离，又可以传球，低位进攻也还 OK， 可是如果你要让他来主导整个团队的攻势，目前看起来还没有这样子的能力，应该也是一个第二号的洋将，不过这一点应该也还好，目前国王队有林书豪嘛，所以他如果可以把三分线跟快攻这两点给做好，另外防守端不要有太大的纰漏，发挥出快攻的破坏力，帮忙抓抓篮板，还是会有上场机会，甚至最终搞不好国王队也会选择留下他。最后讲到一个最大的缺点，也是我个人看完他的比赛以后我不是很喜欢的地方，就是他的态度非常的懒散，特别是在防守的时候无球端很容易发呆，然后他也是一个情绪派的球员，比较容易受到情绪的波动去影响到他的表现，像是有一球我非常有印象，他光是在跟队友抱怨就完全放弃了防守，然后恰巧下一波的进攻队友又发生失误，他是连回防都不回去了，所以这一点对于国王来说可能会是一个不定时炸弹，但是他的年纪比较轻啊，如果说阵中有穆伦斯有林书豪的话，把他倒回正轨也不是不可能嘛，毕竟上面有老大哥在嘛，说不定可以压住他的情绪。很大幸，哇！不过在这一节里面，国王队打得有点像豆腐金刚啊，直接被打爆了。另外就是前面有提到的一个隐忧，就是他前一次的出赛是在2022年的5月，而且我看南非的比赛是打40分钟，节奏也比较慢，所以来到台湾之后能不能适应快节奏又多8分钟的比赛，他的体能能不能负荷，这会是一个蛮大的考验。那一样讲一个，如果你要问我他的模板的话，我个人会想到的是之前同样是新北国王的洋将麦卡洛，但是他的持球突破跟分球能力更好，不过外线稳定性没有麦卡洛出色，然后拼劲也是差了一点点，而且我们回想去年国王在赛季初也找来了两名洋将嘛，然后也是雷声大雨滴小，然后最后打完热身赛也马上的就被 3Q， 最主要的原因不是他们能力不行，但是身体的状况维持的不好，所以说 Billy Preston 他的表现到底会如何，最终我们还是要看热身赛他呈现出来的内容。好，那再来要聊到的洋将同样是新北国王的 Tony Mitchell， 这位203公分体重107公斤身材非常劲爆体能非常劲爆的洋将，他过去曾帮助富邦拿下过 SBL 的冠军，而那季他的表现是 16.5 分 10.5 个篮板 2.2 个助攻跟 2.6 个火锅，整体的 field goal 命中率 64.7%， 三分线 35.2%， 罚球命中率 63.4%， 离开富邦以后他也是去到非常多不同的国家打球，包含菲律宾啊、多米尼加、波多黎克甚至墨西哥，那上一次出赛是在2023年的年初，打的是委内瑞拉的联赛，出赛10场，平均上场时间23分钟，可以攻下 9.2 分，抓 8.1 个篮板，两分线命中率非常高，超过70%，三分线命中率就是一个字惨，九投一中。所以说，我觉得从他离开富邦之后，看了那么多他在不同国家打的比赛，在数据缴出来呈现的都是跟过往没有太大的差异，那因为离开台湾，他就变成旅台比较神，或者是说长出三分线的能力，所以整体来讲还是一个机动性比较强的四号位。
位洋将，可是至少可以确定比起比利他应该不太会有身材走样啊或是体能跟不上的问题，而且比较拼比较不怕死的那种打球精神说不定是现阶段国王所欠缺的，再加上身体对抗性比较好，所以作为一个四号位的洋将，如果穆伦斯轮休的话他能不能顶起来，我相信那个可能性会比比利好一点点。因为我看完国王队今年四个洋将的时候，我自己觉得存在比较大的问题是在于说穆伦斯能不能休息，会不会到休赛季他又有一些伤病去影响到季后赛的表现。因为以这个赛季来说，我认为啦四个洋将当中比较稳的还是曼尼高跟穆伦斯，另外就是在这两名球员米丘跟比利当中选出一个做割舍，搞不好最后两个人都被舍弃再找来一个五号位也说不定。好，最后一位洋将就是 Daniel Oshev， 也就是工程师的欧师傅。1993年出生，211公分113公斤。过去也是毕业于 NCAA 的一级名校维纳诺瓦 ,Vinanova， 应该念的还标准吧。Vinanova。好，从大二赛季开始他就担任球队的先发主力，而且在大学是打满了四年，在大四赛季可以攻下场均10分 7.5 篮板， Field goal 命中率 63%， 罚球命中率 68.4%。 毕业之后也是在 NBA 跟发展联盟之间徘徊了一段时间，最终就选择来到了亚洲打球。他的亚洲第一站就是加盟了日本 B League 第一级的茨城机器人，打了35场，场均可以攻下 13.5 分 11.1 篮板， Field goal 命中率 5×4， 三分线命中率 2×1， 罚球命中率 7×4， 算是一个普普通通的成绩。离开日本之后，他在2021跟22赛季又加盟了韩国职篮首尔三星雷霆，一样是打了超过30场比赛，平均数据 10.2 分 7.7 篮板， Field goal 命中率 55%， 三分线只有 18%， 罚球命中率 50.7%。 直到上个赛季是在黎巴嫩的球队打球，出赛了6场，平均可以攻下 11.7 分 8.7 个篮板，打了6场，三分线命中率虽然有 50%， 但是两投一中。所以从过去学生时期到职业这一段路，我们看他的投篮在三分线或是罚球线的表现上面都不是很理想，特别是他的罚球，所以这一点也反映在他代表工程师在打新加坡的那场比赛里面，就像他自己赛后有讲的，他的体态已经是完全走中了，就是在防守速度是跟不上的，小手大的能力是非常的差，很容易就会被过掉。尤其是那天我印象很深刻，中午12点是工程师跟新加坡的比赛，下午5点是富邦勇士跟琉球黄金国王的比赛，然后我就看到石门跟欧师傅两个人在挡拆完之后换防的移动能力上面是天差地远，所以这可能是工程师要去担心的地方。因为作为一个去年垫底的球队，他需要的洋将是极战力，而且是要能够带领球队的。我觉得目前欧师傅没有这样子的能力，特别是你要先把他的体能状况调整回来，而且过往我们也不乏看到工程师的洋将有这种体能不济的状况，像是最近就有一个回来了，我个人也是非常的担心，所以这可能是我自己不看好欧师傅的地方啦。当然他其他的经验啊或是禁区的缴获跟一些单打的技巧都还在水准线，但体能绝对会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就看离开季还有一个月的时间，究竟这个工程师的魔鬼训练可不可以帮助他调整好完美的体态，以最好的身体状况去迎接新的赛季，说不定可以打出一个更亮眼的成绩。那目前工程师也还没有公布他们的第四号洋将，所以我自己是觉得还是要多备一个比较保险，可能找的方向还是以禁区的大洋将为主，毕竟锋线有布朗了嘛，比较弱的环节还是在中锋，就看能不能找到一个比较有主宰力的，或者是说能够带领这支球队的 leader， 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好，那以上这一支影片就是洋将分析的上集，然后也可以看一下热身赛这些洋将的表现会不会跟我想的差不多，或是跟我讲的差不多，说不定我又是秒被打脸的。像去年我就讲，我觉得国王找来那两个洋将还蛮强的嘛，但是热身赛就打得跟一样，不管怎么说，球是圆的，打了才知道，好不好？好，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我是小胡，我们下一集的洋将介绍再见啦，拜拜。